告诉你隔壁那个，神的话要赐你力量。好像没有什么力量哈。再一次告诉隔壁那个，神的话要赐你力量。阿门。OK， 所以今天我们来读今天的经文哈。今天的经文在加拉太书5章22到23节。那我们已经读了很多个礼拜哈，大家会背了吗？会吗？会啊。如果会背的话，我们就不用看这个 slide 啊。OK， 来，一起来，1、2、3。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哈。OK， 9个果子啊，我已经讲到第几个果子了？第7个果子哈。所以第一个果子是什么？忍爱，然后喜乐、和平、忍耐，然后恩慈，然后上一次是良善，今天是信实哈。今天是信实，所以要跟大家来分享今天信实这个的主题哈，信实这个的主题。所以我的 slide 好了，还没有出来哈。OK， 我今天的主题叫做放你飞机哈。我们有没有被人家放过飞机啊？有，对不对？拍的在后面是吗？我们都会有被人家 OK， 等一下哈，放飞机的时候，那想一下我们自己有没有放过人家飞机？不敢讲出来，对不对？放人家飞机我们不敢讲。没有啊，感谢赞美主。那我记得哈，有一次有两个人约我哈，然后讲好时间了的，2点半 ，OK， 要在一个的地方一起见面。然后因为我平常是多数我都是准时，不然的话我就是早到，我就是很少迟到，除非真的是逼不得已我才会迟到。那我就那一天我就很早到，而且他就约我的时候，其实我是就是特地空出那个时间给他的，就是空出就是那个时间给他们的。然后我就到了，他讲2点半要到那个地方喝茶，然后我就早到了，然后我就看 OK 不用紧还没有啊，我早到嘛，2点半到了，准我就看 OK 2点半了，有没有出现？你们都知道哈，没有出现，不然我讲怎么样讲放飞机哈，所以真的是没有出现了，没有出现。OK， 没有出现，然后过后我讲 OK 不用紧，可能他有些事情哈，然后我就等了过了10分钟啊，他有没有出现？还是没有出现，你知道吗？然后我心里面就开始跟帮他想理由，我讲应该是马口很塞车啦，对不对？应该是马口很塞车，所以他慢了10分钟，然后我就在等 ，OK 不用紧，我在等。再等多一个10分钟，那个人才做什么？那个人哇塞来哈，他讲我会慢一点到，哇慢一点到，我讲我已经有点情绪了，慢一点到，我讲 OK， 然后几点到？3点才到，哇我讲马口真的是很塞车，所以3点才到，而且还不用紧，我刚才讲是2个人对不对？然后2个人到最后。就1个人来不了，3点1个人来，3点1个人来，然后来了我就 OK， 其实真正要见的是另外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几点才来，准慢了1个小时，3点半才来啊，准啊，真的是因为我为什么我会看到这样注意？因为我有接下来我有事情要去做，我特地空出那个时间要给他的，但是准3点半才来。哇，真的那种的感觉，所以但是我还是有忍耐的哈，要学习忍耐要有爱，然后整个过程还是跟他陪伴他聊天半个小时，过后我就怎么样？我要走了，我讲我要走了，因为太长的时间了，因为我整等了1个小时，我又什么东西都没有带，我电脑也没有带，我什么东西都没有带，我只是拿了一个电话，然后我那个水都要喝完了，所以整个过程我讲，我要走了啦，因为下次再聊，下次再谈，所以你看，很多时候我们。人家会放我们飞机啊，可能我们也不小心放人家的飞机，但是我们的神不放飞机，阿们吗？这样小声啊，所以神放你们很多飞机吗？阿们，我们的神不放我们的飞机的，阿们。所以我们会被人家放飞机，我们可能也会不小心放人家飞机，但是我们的神不放我们飞机，阿们。所以
记得哈，今天我们要讲的是信实哈，信实是很重要的一个的生命特征哈，信实很重要，你去到哪里会表现出你这个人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的人哈。就好像你讲，明天早上6点我们爬太寿山，有些人真的我也会跟你讲6点，然后你真的是哇，你讲 OK， 我曾经也是这样哈，6点我真的是很开心，我6点就 before 6点就到哈，哪知道那个人哈6点3个字还没有来哈，对不对？你们有遇过这样的？真的有很多人，但是我们真的在这一生当中，我们要讲到做到，对不对？中国一句话讲什么？君子一言。哇，果然有读书，很好，拍手自给自己哈。OK， 君子一言哈，驷马难追。讲什么？这个人讲的话是很重要的。所以今天哈，我们要讲的信实哈，信实是什么意思呢 ？OK， 我们一起来读啊，1、2、3，信实指的就是可靠、诚实、忠诚，然后可以被信赖、被信靠、不失信的这个的意思。所以我们可以思考一下我们自己，我们的每一天。我们有信实吗？我这个人是可以被人家靠的嘛？就是我可以被信赖的嘛？我是被信靠的嘛？我是一个不失信的人吗？现在的时代哈，我们都知道现在的时代讲到很容易，对不对？把假话好像讲到什么变真了，对不对？假话变成一个的真话，所以现在的人真的是很厉害啊！而且讲骗话哈，等一下，大家都注意力都在那边哈。OK， 好了 ，OK。所以，我讲到哪里啊？我都给他哭一下，都不懂自己在哪里。信实啊！所以我们今天啊，是活在什么非常可以讲是讲骗话，好像讲到很真啊。有没有遇到这样的人？讲骗话不眨眼了吧？我的朋友，我曾经有遇过一个人哈，哇，可以讲他讲骗话啊。讲到他好像自己都信掉了啦，我讲到真的是哇，真的是这样吗？原来都是假的，真的。现在的时代哈，很多哈，特别是现在的新闻也是一大堆是假的，对不对？为什么假新闻这样吸引人？因为它就是放大那个呆的哈，然后你点进去的时候，我会讲哇，好像股票大跌，哇，这个的名字出来，你就怎么样？什么事情你就点下去，然后这个人谁讲的？可能是于子康讲的。他不是那个股神讲的，巴菲特不是巴菲特讲的，所以现在的新闻很多哈，很多的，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哈，在每一天我们要成为一个信实的人。可能在公司里面，在学校里面，我们有时候感觉我们需要不信实，我们才能够获到一些的东西，甚至不信实才能够这个的被提升。但是求神帮助我们。成为一个的基督徒，要知道哈，我们是基督徒啊，我们一定要信实。如果这时代基督徒都不信实，整个世界混乱了。基督徒都没有活出信实的话，我们本身没有活出信实的话，世界真的会乱。所以求神帮助我们，所以特别的来看今天我们的信实哈。所以我们有时候我们讲话我们没有做到，好像爸爸哈，每一次答应孩子啊，下个礼拜我带你去云顶。然后孩子就很兴奋，对不对？怎么样呢？哇，打包好那个 bag 啊，下个礼拜到了，然后在门口等了，然后爸爸还在睡觉啊，然后爸爸就怎么样啊？孩子就怎么样去找爸爸？爸爸，你讲要去云顶哦，要去云顶啊！我跟你讲去云顶，忘记了啊，下个礼拜下多几个礼拜，你觉得这个孩子还会信吗？不会信了的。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哈，真的让我们有一个信实的生命。因为我们的神是信实的，阿们。所以我们的神是信实啊。第一点就是信实的神，他不会忘记你哈。所以信实的神，他不会忘记我们，因为这位的神是值得我们信靠的神，他也不会放我们的飞机哈。所以圣经里面哈，一次又一次的在强调我们的神是什么？信实的神 ，faithfulness 啊。OK， 我们的神真的是一个信实的神，所以告诉你各位我们的神是信实的神，阿们。然后。肯定一点好不好？再次告诉你各位我们的神真的是信实的神，阿们。所以我们的神真的是一位信实的神哈，他应许亚伯拉罕有一个的孩子，对不对？几年后才成就，才有这个的孩子，不是100年哈，100岁的时候。但是真正神告诉亚伯拉罕你要有一个孩子，他在几岁的时候？75岁的时候，75岁啊！
你讲现在如果告诉一个75岁的，哎，你要生一个孩子，理性告诉他什么？不可能了的啦，不可能了的。OK， 45岁怎样生孩子 ？OK， 怎么样生孩子？所以当时神有没有应许？真的一直到100岁的时候，神就应许，而且他还应许什么？应许亚伯拉罕以后你的后裔要像什么？天上的星这样多，还有地上的沙这样多，有没有应许？就是现在我们很多都是亚伯拉罕的后裔，所以你看，神真的是应许神从来没有忘记过他的约。那下雨之后会出现什么？彩虹。彩虹是什么？太阳也是 OK 的，也是对的啦。但是都是会出现什么？彩虹。彩虹从圣经里面第一次出现彩虹在哪里？挪亚方舟，就是挪亚出来，然后献燔祭嘛，然后过神就用什么彩虹告诉这个挪亚说，我用这个彩虹成为一个的约，我从此以后不会再用洪水来灭这个的世界。所以这是什么？这个的是神对挪亚所说的这个的话。所以神是一个的守约的一位的神所以这个的经文以赛亚书49章15节，我们一起来读来，1、2、3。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怜悯她所生的儿子？既或有忘记的，我却不忘记你。所以在以赛亚书这49章里面，是一个非常强烈的一个的对比是一个的比喻，安慰以色列的百姓。当时他们处在一个的怎样的一个情况，就是被掳到巴比伦，被掳到一个的不属于他们的一个国家，被掳他们会觉得什么？神抛弃他们，神忘记他们，所以以致他们今天要被掳在这个的以赛亚的这个的背景的里面。所以，但是神回应什么？神回应我却不忘记你。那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孩子？最近我就开始真的是喂奶喂我的左塞呀喝奶。你就是如果我们做过爸爸妈妈的，你会忘记你的孩子在哪里吗？如果你喂了奶，然后你放在客厅，然后你做东西一下，你会忘记他在哪里吗？不会的嘛，你都会记得他一定在哪里，对不对？所以你看经文还讲什么？不连续他所生的儿子，既或有忘记的，可能有忘记的时候。但是这里告诉我们，神却不忘记，所以神没有忘记我们神没有忘记于子康。神没有忘记神没有忘记我们。所以我在照顾我的孩子的时候，讲真的，我就是会一直看他的，对不对？你会一直看他，更何况我们天上的父。我的孩子到哪里我就看着他，跟我出去2个小时我就觉得我要赶快回家看一下我的孩子。这是父母你成为了父母以前不懂了，讲真的，以前不懂了。但是当我们做了父母这样，我做了爸爸，我才知道，我以前也是这样被我爸爸或者是妈妈这样的顾着长大的。所以这就是父母做了爸爸才有那种感受，更加体会天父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什么？天父所创造的。所以当神创造我们的时候，他就好像顾着这个的 baby 这样，看着我们怎么样一天一天的长大。这就是我们的神。所以我们的神不会忘记我们的，神记得我们每一个人，神记得我们每一个人。所以告诉你隔壁那个，神记得你。阿们。神记得我们每一个人，他不忘记我们那什么时候会有这样的感受？感觉神好像忘记我那我就讲一下，于是我就在我的家乡我在服侍的时候，我是服侍少年人的，那我都是载送他们这个的来少年团契的。我差不多6点半一定要出发了的，因为我要载一个最远的半个小时为了载一个人，载了他我再回到那个附近的或者是石雕湾那个地方，然后再载那些的人，然后有时候要载2轮，所以就是载。然后再好了，来到少年团契，那少年团契都是比较久的啦 ，OK， 因为少年人很有活力所以都是2个小时，10点才结束，8点开始，10点结束，然后10点之后做什么呢？我就赶快驾便车了，在外面等了。为什么？因为少年人很爱讲话了，一讲话我跟你讲，如果你没有 stop 他啦，你没有在外面哄他啦，他就怎么样？可能讲到凌晨2、3点都可以的。
对不对？少年人真的是这样的，哇，没有停的，哇，可以讲到很好，哇，然后我就赶快在外面哈，驾奔车就啵上车，为什么？因为我要回家睡觉啊。我跟你讲，我就载10点开始，而且还要载2轮，先放什么？先放附近的1轮之后再回来，再载另外1轮最远的，哇，再玩回来，然后就怎么样？奔车就空荡荡啊，已经回到教会。回到教会的时候，什么事情发生呢？门关住了，3个啊！我跟你讲，我的教会有3个大门，马可就1个，他3个大门，3个门关住。但是我有 control 啊，因为我是童工嘛，所以我就这样按一下，就看着那个门慢慢走，哇，心里面就怎么样，很孤单啊，对不对？好像很被神忘记啊，那个慢慢走啊，哇，好像多么时间过了，哎呦，这样，然后进去里面，我跟你讲，整个教会很暗的，没有什么开灯的，然后就拔进那个 van 车的 parking 拔了关了，然后把这个钥匙放进信箱。然后我的摩托，因为以前驾摩托我没有买车，以前是驾摩托的，然后我的摩托又拔在一个暗暗的地方，哇，心里更暗了，对不对？所以我就走去，然后开始 start 摩托，然后还好没有 start 不着，start 不着我就要哭了啊 ，OK， 所以我就是 start 了摩托，然后就怎么样，11点多，然后11点半有时候就驾着摩托然后吹着冷风，对啊，吹着冷风，我的心也有点冷那时候。所以就冲回去，然后我就看到喂，别人都在 group 里面那时候WhatsApp group 啊，什么WeChat group 啊，哇，开始 post 什么他们喝茶的东西，你知道吗？哇，我就在想，我为神服侍，但是好像没有人看见，没有人知道，没有人感觉好像被人家忘记了。我不是不想去喝茶，我不能够去喝茶，因为有这些的少年人，我要去服侍。所以整个过程，我感觉真的是好像神忘记我了。神好像忘记我这个人，甚至感觉整个的教会都忘记我这个人。所以在这样的情况的时候，那我很快把这个的焦点转移OK， 我不要让这个的焦点继续在我生命的里面。我们会有这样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会在生病的时候，我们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神啊，为什么我要生病？如果我们在病床里面，哇，真的是我们会有这样的感受：神，为什么我要生病？我会进来到这里。觉得神忘记我，神啊，我在低谷的时候，感觉神你忘记我，所以会这样的一个感受在里面。所以我那时候就是这样，但是我很快的把我的焦点转向我的神。那之后1年多，那我教会很清楚知道我要去读神学，我要去读这个的神学。那牧师就告诉大家，家发2016年要去读神学。那要接近2016年年尾的时候，很多人就是什么呢？打电话来，家发，下个星期有空吗？我要请你吃晚餐。家发，你在哪里？我要来祝福你。家发，你在哪里？家发，你在哪里？很多的安弟安哥真的安弟安哥，每一个都怎么样？真的是送我很多的东西尤其我的一个百家贝真的是很大，他做一个百家贝给我，他讲你去神学院可能会冷，送你一个百家贝。所以你看，我以为神忘记了，我以为人也忘记我，其实没有神都记得，人也记得。所以那时候我在教会里面，少年人跟我出去他们都是用我的名，爸爸妈妈都会问你跟谁出去跟家发出去 ，OK， 去。为什么？因为那时候少年人父母很信任我。他们知道，我是不会把他们的孩子带坏的。他们很知道，这个家发是一个在教会里面各方面，他是一个很信实的人。这是不是我自己讲自己是人家讲的所以这就是他愿意将他的孩子交给我。所以弟兄姐妹，让我们能够在这个的世代里面，可能很多情况会告诉我们，哎呀，神忘记你，神不记得你，但是神都记得，人也记得所以很长的时候，所以我很喜欢这首歌。OK， 大家会唱吗？会不会唱 ？Waymaker。OK， 一起来唱来，1、2、3。Even when I don't see it, you're working. Even when I don't feel it, you're working. You never stop working. 再次 ，Even when I don't see it, you're working. Even when I don't feel it, you're working. You never
You never stop working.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所以这首歌真的是，即使我没有看见，他依然在做什么？他在动工。即使我感受不到，他依然在做什么？他在动工。他从来没有停止过，没有停止 ，never stop， 在我们生命当中动工。所以弟兄姊妹，可能我们真的会有一些的情况，觉得神忘记你，神没有，感觉就是神离你很远。但是我要告诉你，即使我们没有看见，他依然在动工；即使我们没有感受到他，他依然在动工，因为他是行神迹的神，因为他是一位信实的神。阿们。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哈，神信实的神，他不会忘记我们。阿们。所以第二个，信实的人，神必怎么样？亲自提升的。信实的人，神必亲自提升的。所以如果你渴望哈，你的生命被提升，你一定要做什么？你要来信实，一定要操练这个的品格，操练这个的这个非常好的一个的品格，在我们生命当中。如果你生命要被提升哈，你要生命要被要卓越哈，信实肯定要学习的。求神帮助嘛。但是有时候我们会有软弱啊，一个人改变，我讲一个人他讲话讲骗话，讲到不眨眼的，他要信主要改变，要成为一个信实的人，当然会需要一段时间，需要时间的。但是我们就要什么？靠圣灵帮助我们活出这个的信实的一个的生命哈。所以但以理就是一个的非常信实的一个人哈。Daniel 哈，很多人名叫 Daniel 对不对？但以理他是一个非常信实的人。他是谁？他不是一个王族哈，他也不是一个高官，不是哈，他也不是马口首富哈 ，OK， 他都不是。他是谁？他是一个被掳到他乡的年轻人，被掳哈，当初他是被掳的，掳到别的国家，巴比伦这个的国家，所以他是被放逐的，在别的地方。所以如果你被掳哈，去到别的地方，就这样，你不用信，就是去了别的一个的环境是不需要信主的，你要做什么你就去做。当时他们真的是拜这些神像是很够力的，神庙这些庙祭然后混乱的这些性关系哈，一大堆哈。所以如果你没有信实，你没有对上帝信实忠诚就是这样。哎呀，我体验一下啦，对，我体验一下，过一下非信徒的生活我去买多多啦，我去买 4D 啦，我去抽个烟啦，我去还有做什么？赌博啦赌博可以赌博啦，还有什么？我去做很多的东西。当然很多人讲，圣经没有讲不可以赌圣经里面没有讲不可以抽烟但是这些东西，当然我们知道，这些东西神是要爱我，要爱自己你抽烟是真的没有讲，没有写啦，圣经没有写这个东西。但是如果你抽太多，你伤人人家是二手烟，然后你自己也受伤。所以，但是圣经讲要爱惜自己的身体圣经讲爱惜自己的身体。所以但以理被掳到他乡，他可以很有理由他可以 OK， 我忘记我是犹太人，我忘记这个的上帝，我就去享受，当时就享受。而且他是很聪明的人来的，他很聪明的，所以王很喜欢他。他王就讲我要用最好的东西给你吃，然后给他换名字，哇，很多东西。但是他做什么呢？他对神信实整个的环境要跪拜，然后不可以祷告。他做什么？依然3天都在祷告，肯定不是谢饭祷告了，对不对？我们有祷告啦，谢饭祷告，我们也是3天3次谢饭祷告，对不对？哇，我们也很好了，有谢饭祷告有3次，但是但你不是但你他的祷告肯定不是谢饭的祷告，他3次跪在上帝的面前来祷告，即使别人控诉他，因为当时有一个命令就讲不可以祷告，但是他依然做什么呢？他依然在祷告。所以但以理真的是一个非常信实的一个人，他对神是一个的信实的人。那最后这个的王就怎么样？因为人家控诉他，他就把这个的王就把他丢进哪里？丢进狮子坑的里面。那他有没有被吃掉？没有，
没有被吃掉，他就被救了上来。然后从此以后，这个的王就把他升为高官。所以你看，这个就是信实哈。当你在一个非常糟糕的一个环境的时候，你还要对神信实嘛？当我们对神信实的时候，我们就怎么样？我们就被提升了。所以一个人在信仰上 ，OK， 跳到最后了啊，这个OK， 一个在信仰上信实的人，神必使他在世上也怎么样得尊荣，阿们。所以我们大声来读啊，1、2、3，一个在信仰上信实的人，神必使他在世上也得尊荣哈。所以在这些世界上，很多人会告诉我们，哎，你要用诡诈，你才能够上位哈。你要用诡诈，你要用什么？你要等机会，你要抓机会。我告诉你，信实才是最重要的。当你信实的时候，我想老板看得到的。当你信实的时候，你每一次准时哦，你每一次这个的付出做得最好的，诚实，老板看得到的。神就怎么样？神就提升你，老板也会提升你的。所以信实哈，所以在公司里面，我们如果要提升，或者是在生活里面我们要被提升，我们真的要在小事上我们要重视，一定要重视哈，重视哈。所以箴言哈3章3到4节那里告诉我们，不可使慈爱和诚实怎么样离开你，要系在什么？你的颈项上，刻在你的心榜上。所以这里很重要哈，我们的诚信哈很重要，要怎么样系在你的颈项上，刻在你的心榜上 ，never leave you 哈，不要离开啊，让你的这个的信实、诚实不要离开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所以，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活出这样的一个生命的时候，我相信会很不一样。每一天信实、诚实的活着，坚守神给我们的这个的话语，我们的生命一定被提升哈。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在家庭、在事业、在人际关系里面，特别在人际关系里面，我们一定要信实。如果我们不信实，没有人要走进教会，对不对？如果你一直骗人，我讲没有人要走进教会。这么要走进教会，外面也是这样，但是我们很重要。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成为一个信实的人，在这时代的里面。第3个，信实的生命必成为他人的祝福，阿们。信实的生命必成为他人的这个的祝福哈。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这时代真的是很需要信实的人，在这时代的当中。那我讲一个的故事哈，那在1930年的时候，在美国，当时候就是经济最不好的时候，那有一些的人就怎么样呢？就写了牌子哈，写着牌，上面写着聘请啊，请聘请我，然后下面还写，因为我家有5口要养，所以我有孩子要养，老婆要养。当时非常的糟糕，非常的不好那个的经济。那有一个人他就什么呢？他就很感恩哈，他就讲，哎，我有工作。他讲我有工作，每一天都有这个的钱，然后我不需要挨饿，每一天都经历这个的神的恩典。那有一次哈，在圣诞节的钢琴哈，有一次在圣诞节的义卖会哈，在一个的圣诞节的义卖会，当时他们做一个的义卖会，然后他们就有一个抽奖哈，抽奖，那抽什么呢？就抽一个的大奖是1辆车啊，1辆车，那他就去了，就去买这个奖，交多少钱？1元哈，就是1块美元哈。然后他老板哈也告诉他，哎，你帮我买了，也帮我一次过一起买。所以他当时候就是用2块钱，1张是谁的？1张是自己的，1张就是老板的。然后他就去买买了之后，那就到那个开奖的时候啊，开大奖的这个时候，开的时候，你觉得还有没有中？真的中，真的中，是2张其中的1张，这2张其中的1张中了，哇，开心的不得了，是不对？他的老婆啊，哇，抱着他，
他的儿子也是很开心哇，因为什么？因为你拿到这个的车，你可以卖掉，你卖掉哦，然后你有钱，然后他的孩子就说我要买那辆玩具车，我要那个玩具车，我要那个玩具车，所以他的孩子很期待啊，哇，终于我们真的是拿到最大的奖，我们车卖掉我就有钱，然后我可以买那个玩具。那这个的老公他怎么样呢？他说这张的票不是我的，这张票不是我的，这张票是老板的。然后他的老婆跟他的孩子讲什么？哎呀，他不知道的啦，对不对？他不知道的，你调包就好了，你告诉他就是你没有中就好了，你调包就好了。那这个的爸爸告诉他，其实当我买了这张票的时候，我已经在他背后轻轻的写下老板的名字。你觉得他的孩子跟他的老婆会怎么样？哇 ，complain 他，埋怨他，讲他很笨很傻，怎么这样？这个根本就是送给我们的礼物啊！但是他的爸爸就怎么样呢？坚持把这个票给回他的老板，给回他的老板。那这个孩子啊，看着，但是他有没有学到功课？有。他知道这位的爸爸是一个怎样的爸爸，是一个信实的一个爸爸，他不把别人东西占为己有。很多时候我们会有讲把别人东西占为己有，但是这个的父亲他并没有，所以这样的一个的生命影响了他的孩子，信实的一个的生命影响了他一个的孩子，所以信实的一个生命能够成为他人的祝福，特别是谁？孩子，我们的孩子好像其实我有点不想要喂那个奶嘴，为什么？因为我感觉我在骗他，你知道吗？对吗？就是那个奶嘴根本就没有奶的，我放进去，他吸到很开心的嘛，但是两下子吐出来他又很厉害我吸两下吐出来，对我来讲，这个好像是不对我来讲啦，对我个人啊，你们不懂啊。对我个人来讲，好像我在骗他，这个好像是给他吸，但是是没有奶的，所以我就好像我就没有什么给他吸啊，真的我就没有什么给他，就是他吵闹啊，我就是安抚他就好，不需要给他吸。这个感觉我很不信实，好像骗他这样。这个奶嘴是有奶的，但是其实是没有的。所以你看，信实的生命很小的东西，可能我们都会去反思。我有没有信实？但是当我们信实的时候，我们的生命一定成为别人的祝福，我们成为孩子的祝福。这个的爸爸是值得信赖的，这个的妈妈是值得信赖的，这个的我们的朋友是值得信赖的。在学校，在职场，我们的生命是否值得别人信赖的、信靠的一个的生命？是当人家有问题的时候，我们是人家愿意来找我们的。因为他知道这个人一定会帮我们，一定会信实的来对待我们，所以求神帮助我们我们知道，当我们整个的社会信实的时候，肯定不一样；当学校信实的时候，肯定不一样；当家庭信实的时候，家庭也不一样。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有人要找最好的员工，我要跟他推荐在马口堂，阿们吗？可以吗？可不可以？如果有人要找员工，我会推荐马口堂的弟兄姐妹；如果有人要找最好的朋友，我要推荐马口堂的弟兄姐妹，好不好？我们要成为最信实的人，因为有时候我们推荐人真的是也要很重要，信实是很重要的东西。所以求神帮助我们真的在这时代里面成为信实的人。我们最后读这节的经文一起来读1、2、3。人在最小的事上忠心，在大事上也忠心；在最小的事上不义，在大事上也不义。就是求神帮助我们真的，马口堂每个弟兄姐妹要活出一个信实的一个生命。当我们每一个人都活出信实的生命的时候，我相信这个教会不够做真的不够做。因为太多人要想要真实因为现在世界太多谎言，太多的假，太多的这些的骗，所以我们需要信实。当我们每个人信实的时候，教会肯定很多人，
他们找到这个地方，找到一群信实的人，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哈，让我们不要放人家飞机，从不要放飞机开始，还有守时，讲到做到，好不好？这很重要的。很多时候我们好像我们有没有我们常发这个的祷告哈，对不对？请大家家人们，请为这个弟兄姐妹祷告。我们真的有祷告吗？我们真的有祷告吗？很多人很快的就按一个，对不对？就按一个手出来，但是你真的有在祷告吗？很简单的，真的，我们有没有祷告？还是你只是按了一个手，然后你忘记了？所以很长的时候，有人跟我讲要祷告的时候，我会停一下子，花1分钟的时间，1分钟。如果你1分钟都没有，你真的很忙，30秒，你们可以讲上帝，你祝福这个的孩子，你祝福这个人，然后你才放那个手出来。很多的时候，就是有个人牧师鼓励我的啦，就是讲你不要鼓励大家花时间先，过后才放那个 emoji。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哈，我们这些是什么很小的事情来的小小的事，但是我有没有信实？小小的事我有没有信实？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在最小的事上我们忠心，在大事上也忠心。神会提升我们，神会提拔我们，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神是信实的，他不会忘记我们，阿们。他不会忘记我们，因为他是守约信实的一位神。那他也会提升我们。当我们成为一个信实的人的时候，当我们被提升的时候，神给我们这个的位置，神给我们这些的权柄，是来做什么？不是为自己的，是要成为别人的祝福的，是成为别人的祝福的。今天神放你在什么的位置，你要成为整个你身边人的祝福。今天如果你被提升，不要为自己，你要成为别人的祝福，你要成为别人的祝福，让我们的生命是一个成为别人祝福的一个生命。我们一起来祷告，一起来祷告。主，我们献上感恩，感谢你，你是信实的神，你从来不会放飞机，你是一位守约施慈爱的神。主，帮助我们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也能够活出信实的一个生命，让我们讲到做到，让我们的生命不充满这个的谎言，而是充满着信实。帮助我们，主，我们相信，当我们信实的时候，你就会提升我们的生命。你提升我们的生命的时候，不是为着我们自己，乃是为着周围的人，因着我们的生命要得祝福。我们感谢你，帮助我们在小事上忠心，也在大事上忠心。感谢你，主啊，听我们在你面前的祷告，奉耶稣基督名求，阿们。